好，大家好，欢迎再度回来讲我们 Hidden Mark Model Lecture 哈，如何去使用这个 Hidden Mark Model 呢？那其实我们可以用旁边这个图来描述哈。我们这边有3个部分哈，上面的是所谓的 Observe Sequence 哈，那然后呢，在左边这边是一个 State Sequence， 然后呢，右边这边是一个我们的 Model 哈。那真正在使用这个 Hidden Mark Model 的时候呢，其实哈，我们所知道的也不过就是 Observe Sequence 哈。那我们要透过 Observe Sequence 能够希望知道说我的 Hidden State 是什么哈，就好像说我希望能够观察说一个人是穿雨衣啊，或者穿长袖或者穿短袖来猜测说外面的天气是应该是晴天、阴天还是雨天哈。那这样子的Hidden State 哈，当然是我们最关注的问题哈。那除了这个Hidden State 之外呢，哈，我们要再看看说我们为了要找到这 Hidden State， 其实我们是希望知道模型的哈，也就是所谓的这个我们的 Hidden Mark Model 哈。那这模型要知道模型的意思，就是要求出来这些 Transition Probability 跟 Emission Probability 哈。那真正的 Hidden Mark Model 在使用的时候，其实我们是不知道 Hidden State， 同时也不知道 Model 是长什么样子的哈。那这时候就会产生一些两难，就等于说我们其实只有知道一个已知，就是所谓的 Observe Sequence。那我们要希望得到2个未知的事情，就是我们的 Hidden State 跟我们的这个 Model 是长什么样子哈。那这个样子的两难呢，其实是可以用一个比较巧妙的方式来解决哈。那真正的做法是说哈，我们可以透过就是 Observe Sequence， 然后再假设说我们有一个Hidden State 的这个 information， 然后能够猜到说我们的这个 model 长什么样子。那同时呢，我们也可以从 model 再加上 Observe Sequence 能够猜到说 Hidden State 长什么样子哈。那其实这个 Hidden State 跟这个model 我们都不知道的时候呢，那我们一般的做法就是说会从一个 random 的这个 C 开始哈。比如说我们假设给一个 random 的 model 哈出来哈，或者说 model 这个transition probability 跟 emission probability 是一个一开始是乱猜的哈，然后借乱猜的结果再加上 observe sequence 得到一个hidden state 的初估，然后在这种 hidden state 的初估跟 observe sequence 结合起来，再猜下一个moment 它的这个模型长什么样子哈。那逐渐的做了几次之后呢，我们其实可以2个好，就是说 hidden state 这跟模型都同时能够得到哈。那这个我们之后会再详细讲到。好，那我们就举我们之前所提到耍老千的赌场这个例子哈。我们现在是先从一个很简单的 case 来说哈，就假设我们的模型已经知道了哈，那这时候我们能不能够透过我们的 observe sequence 跟我们的模型综合起来看看说我的 hidden state 是什么哈。那这时候我们就假设我们的模型是长这样子，我可能是像左边有一个公正的骰子，或者是说呢右边可能是耍老千的骰子哈。那这时候我们说这个模型可能是在公正的骰子的情形之下哈，那下一秒还是维持公正的几率呢是 0.95 哈。那然后也有可能是说公正骰子下一秒哈转换成耍老千的骰子，它的几率是 0.05 哈。那然后呢，如果是耍老千的骰子，它维持下一个时间点是耍老千的几率是 0.9， 那可能会转回说正常的骰子的机会是 0.1。好，假设给了这样子 Hidden Mark Model 的这个情形，除了 transition 的部分呢，那我们还要再加上说它的 emission probability 哈。那在这个公正的骰子的情形呢，我们说它产出1、2、3、4、5、6，它的几率都是一样的，就是1/6哈。但是呢，耍老千的骰子呢，它就是在产生1、2、3、4、5的时候呢，几率都是1/10，然后产生6的几率特别大，是1/2哈。那合并说刚刚的 transition matrix 跟这个 emission matrix 综合的 information 呢，我们就可以知道说这个模型的全部的 information 哈。那根据这个模型，然后再根据说我们已经得到的这个 observe sequence， 我们就可以计算出来 hidden state 哈。那计算的方式从底下来看，我们可以计算的方式呢，我们可以有2种，一个叫做 Viterbi 的演算法，
另外一个是 forward backward 的演算法。Viterbi 的演算法是这样子说的哈，就是说我们给定一个observe sequence 啊 x1 x2 up to x capital T 哈，然后呢我希望找到一个 hidden state sequence 哈，就是一整串的这个 sequence， 这一整串的 sequence 呢，那它是 associated with the highest probability， 意思就是说 the most probable hidden state 哈。那我们找到这样的 sequence， 我们就代表说这可能是就是真正的状况哈。那如何去找到产生最大几率的 state sequence 呢？那我们就可以用 Viterbi 的演算法来帮助我们。那 Viterbi 演算法其实背后里是一个 dynamic programming 的形式的演算法，也就是所谓的动态规划的演算法哈。这样的演算法其实是可以把 exponential 的计算哈转换成这个 polynomial 的计算哈，所以当然就是变得非常有效率哈。那根据我们刚的这个 Viterbi 的演算法的计算呢哈，我们这边就给一个这样子耍老千赌场这个例子哈。那我们可以看出来说，实际假设说哈，它的真正的答案是上面的黑色的 sequence 哈，这个是所谓的 observe sequence 哈。那透过这 observe sequence， 我们背后哈，它的这 hidden state 是它的下一行所谓的这个蓝色的这个 sequence 哈，这是它真正的 hidden state 的这个答案哈。那 Viterbi 呢，可以帮助我们尝试好猜猜看这些 hidden state 到底长什么样子哈。那透过 Viterbi 计算的结果呢，就是这个底下绿色的这个部分哈，大家都可以看得出来哈，实际的这个蓝色的 sequence 哈，跟这个绿色 Viterbi 所计算出来的 sequence， 它当中的差距其实相当小哈。当中我们可以看出来，我们特别用黑色的这个部分的标示出来哈，所以最上面一行哈有3个 fair dice 哈，判断出来是其实是 loaded dice 好，被判断成是 fair dice 好，然后第二行好有3个 fair 的 dice 被判断成 loaded 的 dice 好，以此类推哈。那可能有几个错误，不过整体来说，它的 performance 还是相当不错的哈。那大家可以再细看一点点，就是说，我们看到说这些错误的部分，可能都是产生在哪些地方呢？好，它可能是，比如说以第一行的例子来说呢，它的错误产生在这个 transition， 就是从 fair to loaded 哈这样子的情形哈。那它的 boundary 抓的不是那么准确哈，比如说。我们实际状况是 fair to loaded 好，连续3个 loaded， 但是呢 detect 出来或者说侦测出来的是我们的 fair dice 好，延长了3个单位哈。那这样子的这个错误就是所谓的在 boundary 的错误哈。那第二行的错误呢是另外一种错误，就是说它当中有一个很快的 transition， 从 loaded 变成fair， 那 fair 持续了3个 moment 之后又转换成 loaded， 这样子很快的转换呢，在实际状况是几率是相当的小的哈，所以我们 Viterbi 的演算法上并没有抓到这样的很快的 transition。大家要知道说，根据我们刚刚的casino 的这个 model 呢，它的 transition 哈，从 fair to loaded 跟从 loaded to fair 哈，它的几率都是相当的低，所以一般来说情形是比较少见的哈。所以一旦产生了这样的情形呢，有些时候 Viterbi 它求取几率最大的这个结果就不会抓到这样的 case 哈。那一般来说，这个 Viterbi 会产生的错误大约都是会有这2种情形，一个是在 boundary 的情形，那一个是很快的 transition 的情形可能没有被抓到。但是整体来说呢，其实的 Viterbi 的 performance 还是不错的哈。那除了这个 Viterbi 演算法之外呢，那其实我们也可以用另外一个演算法叫做 forward backward 的演算法来帮助我们找到 hidden state。那 forward backward 的演算法呢，其实可以拆成2部分哈。第一部分就是 forward 的演算法哈，那个 forward 的演算法呢，其实它可以帮助我们来做计算，给一个这个 observe sequence， 我们来看看说产生这 observe sequence 的几率有多大哈。那表示出来就是 p of x 好。那这 p of x 它的几率呢？这个 p of x 它对应的各式各样的这些 hidden state 的几率，好，把它全部加总起来，好，就是 p of x 的几率，好，所以写起来就是 p of x equal to dimension of p of x join pi， 好，各式各样的 pi， 把它做加总，这是我的 forward 演算法要计算的部分，哈。
那我们要计算这个 forward 的这个演算法呢，我们会想要计算这个 FIT。好，简单的说呢，就是在到达某一个时间点 t 的情形之下，我们已经产出了 x1、x2 up to xt 好这些 observed sequence。好，那这时候呢，如果我在这个 t moment 停在 I 这个 state 哈，那这时候这个几率到底是如何呢？哈，那这是 FIT。那我们的 forward 演算法呢，它就是很巧妙的抓到说这个 moment 跟下一个 moment 它之间的关系，我们可以用个 recursive 的方式写出来。哈，就是底下的这个式子哈，就是 FJT+1 equal to EJXT+1 哈，这个前面这个部分就是 emission 的部分哈，再乘上一个 summation 就是 FIT 好，就是说前一个 moment t 好，然后它停在 state I， 再从 state I 转到 state J 好，那前面的 state I 可能是各式各样的 state 哈，把它全部加总起来，就是我说的 FJT+1 好。那我们可以用以下的一个方式，我们详细来说明这个推演的过程。我们现在来开始讲这个 forward algorithm。那 forward algorithm 计算的东西，就是在说，我现在给了一连串的这些 observation， 譬如说 x1、x2 到 xt 好，然后在这个第 t 秒的时候好，然后我停留在 I 这个 state 哈，它的几率是多少哈？我们要计算一下哈。那计算的过程，我在这边跟各位说明一下。好，我们要算的东西就是这个 FIT 哈。这个 FIT 的 definition 就是probability of x1 一直到 xt 好，然后在第 t 秒的时候停留在 I 这个 state 好。那我们要算的是什么？是算说，譬如说今天如果从第 t 秒到第 t 加1秒哈，然后本来是在 I 这个 state 停留到 J 这个 state 哈，那它之间有什么样的关系？这个关系如果被我找出来哈，我就可以用这个 recursive 的这个 definition 来把这个 FIT 写出来哈。这其实就是我们这边要来探讨的部分哈。那我说 FJT+1 它的定义又是什么呢哈？我们把它定义写出来哈。好，那这就是它的定义。好，那我们现在希望找出来这个 probability 跟这个 probability 之间的关系，意思就是说，从第 t 秒到第 t 加1秒，从这个第 I 这个 state 跑到第 J 这个 state， 它之间的关系是什么？哈，那我们来看看说这两个有什么关系。第一个就是说哈，这个几率其实跟前面这个几率，我们可以用一个 summation 的方式把它串起来哈。那我们就是写出来说，譬如说，好，这个派 t 等于 j， 那这时候再根据在前一秒的这个state 它等于 i， 然后 summation to all kinds of i， 好，然后它的结果是什么？那这边用到的一个简单的这个几率法则就是说，好 ，pa 好等于 summation 好 p 好 a b 好。respect to b 哈，就是说我针对一个 joint probability 哈，针对这个 b 来做 summation 之后，就是a 的几率哈。那这边的 a 跟 b 可以是一个变数，也可以是一组变数哈。那这边就是用到这样子的观念哈，然后我针对这个i 来做 summation， 那这一块就去掉了哈，剩下就是原来这些几率哈。那接下来呢，我们再来看看说这个几率怎么样子来做进一步的简化呢哈。我把这个几率哈，用前面这边这个几率来做一个把它抓出来好，先做来 factorization 好。那前面这个几率好，长的是到这边好，那就是前面这一块这边好，我们来看看说这一块好放在这里好，然后呢这一块好放在这里好，那剩下是什么东西呢？剩下就是xt+1 好，然后另外派 t+1， 然后等于 j， 然后 condition on 这一连串的东西好，就是 x1 up to xt 好，然后派 t equal to i 好，这样子的结果哈，这只是一个很简单的圈入哈。
那这边就开始有一个重要的部分哈，要说明，就是说，根据这些 hidden Markov model 哈，那我们说这个派 t 哈到派 t plus 1哈，然后这边是 xt， 这边是 xt plus 1。好，那我要说呢，我现在要了解 xt plus 1跟 pi t plus 1，就是这两个哈。那我到底要知道什么样的讯息呢？根据这个 hidden Markov model 的这个说法是说，其实我只要知道这个 pi t 的 information 就好。那 pi t information 在这边哈。那至于说 xt 或者是一些其他前面的 information， 对于了解 pi t plus 1跟 xt plus 1是不需要的。如果我今天知道 pi t 的话哈，那如果是这样子的话，我就可以做进一步的简化。那前面这一块呢，我就把它用这个 fi 这个符号来代表哈，这样写起来比较简单哈。那这一块，因为这个东西是唯一我需要知道来了解这边的哈，所以我就把它来做一个简化。那简化的结果写成的是这样子哈。好，那这边就是 pi t equal to i 好，这样子的结果哈。那现在我再继续的来做factorization 哈，继续来做 factorization 的结果呢？好，就是这边呢，我用这个pi t plus 1 equal to j 好 ，condition on pi t equal to i 好，然后之后我再来做剩下的东西呢，就是 xt plus 1好 ，condition on 好 pi t plus 1 equal to j 然后 pi t 好 equal to i 好。这样子的结果哈，那这边呢，我又知道说，这边的部分其实就是我们说的aij 哈。那这边呢，我们又知道说，我要了解 xt plus 1，那我到底要怎么样子来了解它呢？其实我只要知道 pi t plus 1就足够了哈。所以这是我唯一需要知道的事情。知道这个对我了解 xt plus 1其实是没有帮助的哈。那因为这样结果，我们可以。这样子的consideration 哈，我们可以再进一步的简化哈，简化的结果哈就是这样子哈。那这一块就是我们刚刚说的 aij， 就是 transition probability 里面从 i 走到 j 的几率。那这一块我们如果只要看到这边可以去掉的话，那 xt plus 1 condition on pi t plus 1， 这就是我说的 emission probability。好，那目前为止。我们就得到这样的结论。那另外的话，我们要知道说，这个东西呢，其实是跟 i 无关的，所以它可以放在summation 的外面哈。所以最后写出来的结果是可以写成这样子哈。好，那这就是 forward algorithm 整个的推导过程。谢谢各位。